我刚刚一直去反管理员了。我本来已经先说我要换到4，结果后来过去发现4那里没有座位，然后我又再回来跟他说我还是抓好了。觉得还好有带天幕，不然我会晒死。这个位置晒死。这个感觉穿完会很花时间。我也觉得。我等下穿完就可以直接煮饭了。饭可以敲死之类的。1个月才穿来1次，实在是太难坏掉了。除了这一组也是不粘锅系列的，就觉得很喜欢，所以就还是买了。星星好亮哦。正在没有，他就是正在登记当天。好嘞，我串完嘞。中。他好像只能这样。买了一组新的个人锅，因为它是一个盘子，然后一个煎锅，然后一个
升的汤锅的组合，然后大小一个人很方便，所以就今天用这个来煮饭。软软，不知道是什么，蛮好吃的，口感很特别。我把它剪开，原本超大一片的。
今天的早餐，加了培根跟蛋，底下有放起司。剥的有点丑。然后培根那一包蛮多的，我买的是高崎火腿，高崎培根，它里面有5片，一个人吃略多，但还可以，然后还有一样刚刚煮的咖啡，吃早餐喽。好喽，这边是刚整修完的柜子坑露营场。我昨天已经住了1个晚上了，今天先来给大家看一下它这边的设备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进来这边一样是管理室，我昨天来这里的时候是有先到这边来做报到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先往下走，看露营车区。我其实已经把帐篷收完了，因为早上我的位置有点太晒了，就趁着太阳出来之前，赶快把东西给收完。大部分的人应该都收完了，还有一些家庭还在火。等下如果还有人的话，我就会先避开他们的营位。先看一下共用区域的淋浴间，这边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，因为之前也都是像这样子，然后2间分2边男女这样子。那我们看一下女生的。好像有人在洗澡，我们简单拍一下。它这边现在变成了。我记得原本是好像有20几间澡间，那它现在都是变成这样子干湿分离的浴室。里面这里就是一般的淋浴间。昨天晚上算过，应该总共是12间，都是干湿分离的浴室。这边是露营车区。正来这边有一个场地配置图。然后，它的左侧这边是厕所，露营车区的厕所的部分。那我们就看一下它的营位。这边其实好像没有变太多，它就是都变成了原本有一个车位嘛，然后原本是没有木栈板的，木栈板都是新做的。它现在这边都做得还不错，就是一个车位，然后一个站板，然后跟有一组桌椅。就可以都不用带桌椅过来，都是这样子的位置，一个车位，然后一张桌，像它这个桌子就是摆在旁边另外一个地方，然后跟站板，然后这些水槽应该都是新的，对，水槽其实我觉得蛮舒服的，它上面是做那种柔光的光条。昨天用起来是觉得还不错，然后一样都会有电力的配置。这边这个坡道就是往新的营位的路线，它其实另外一边还有楼梯，但是我懒得爬楼梯了，今天有点累。这个坡道
其实应该也是方便大家上装备吧，但你也可以从上面那个站板营位、草地营位那边用搬的，只是那里要走楼梯有点累。那这个坡道的话，就是稍微有点长，可是如果有推车什么的，应该蛮方便的。其实这边的风景都很不错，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到了这一区就是新的营位。这里的风景都很不错，还蛮宽的。然后这边是一个站位，它是编号几呢？就大家自己网络上面看了，我其实不太记得这个到底是几号。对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后面这里还有一个，然后它一样是有水槽。这里的风景是真的很好，昨天看了一下，应该。我觉得风景比较好的是这个营位，给大家感受一下。就是 S1， 有刚好看到它的编号了。哦，它看出去很辽阔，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山景。然后昨天晚上从这里看出去，大概这个角吧，有一点夜景可以看，很一点点，就是稍微有一些景这样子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区，它差不多是这个样子。这边的楼梯呢，往上走就是我昨天搭的草地营区的部分。然后这边往下呢，就是刚刚过来的有车位的营位。然后淋浴间的话，也可以从这边走，蛮好走的。它现在的站板都是新搭的，很舒服。上来这边也有几个营位是新的，这一区风景很好的营位，它好像是3个营位，因为有3个插座。可以看到这边的景是真的很漂亮，然后这里的位置也都很舒服。它新搭的站板其实就是空间都还，就是站板的间隙都还蛮大的，可以蛮好的钉鱼骨钉。没有鱼骨钉的话呢，对，它这里也都有这种钩子，因为是新的，所以都很好吧。它是可以用绑绳的。风景很好，也都很宽阔。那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景喽。草地因为这边就没有什么变动了，它就是还是有看到。就是一个圆形舞台，然后中间有一个草地。昨天这里超多小朋友在这里玩，早上还有小朋友在那边放风筝。山景真的很漂亮，这里很辽阔。昨天晚上这里都有星星可以看。那就回到我的营位了。你们看我的营位，昨天其实有点想换，但是因为其他空的营位有遇到没有桌子的，但我没有带桌椅出来，所以就只能还是搭在这边。还好我是有带天幕的，所以早上收东西的时候就天幕最后收，其实就还好，没有很晒。那现在就是东西都摆在旁边，稍微遮个阳。那我等一下就是东西收一收，也可以回家了。这里是免费的营区，如果有想要来的话呢，记得网络申请。那或者是可以跟我一样，就是教大家，当天想要候补的话，这边好像是2点开始登记现场候补。
如果真的想要来的话，记得要先网络看一下当天绿色的空位多不多。如果够多的话，我才会过来，不然很可能会白跑一趟。因为如果前面大家都已经先比你早到了，然后预约晚了，那其实你就没有位置了，这个就比较尴尬一点啦。反正就是大家如果真的预约不到的，可能可以尝试看看当天登记。对，那就这样咯。好啦，今天已经减妆了，还是很多。好了，真的要回家了，拜啦。